嗨，今天吃的一些吃完可以给个啥期吗？感谢你们。哎，好酸。嗨，今天吃这些吃完可以给个啥期吗？嗨，今天吃的一些吃完可以给个啥期吗？感谢你们。这个还没有完全解冻，在冰箱里面放着，还没有完全解冻呢。嗨，今天吃这些吃完可以给个啥期吗？感谢你们。嗨，今天吃这些吃完可以给个啥期吗？
嗨，今天吃这些，上可以给个开心吗？嗨，今天吃这些，上可以给个开心吗？感谢你们。要哪个？姜糖。我就是什么都不吃了。嗨，今天吃这些，上可以给个开心吗？感谢你们。